脱钩新迹象，堪萨斯州从中国撤资。感恩节临近，美国将迎来寒流与暴风雪。俄发射188架无人机，乌被指再射美制导弹。川普誓言加关税，加莫政府快速回应。突发，以色列与真主党达成停火。观众朋友们好，欢迎收看新唐人快报，我是天心。今天是美东时间10月26号，星期二。订阅新唐人，了解最新要闻。首先来关注美国堪萨斯州要求从多个关注国撤资，到底是怎么回事儿？带你来了解。美国堪萨斯州通过一项法案，促使该州养老金出售了近3亿美元的中国证券。这项法案要求由州管理的基金从被法案认定的受关注国家撤资，包括共产中国。此举是中美关系持续紧张情况下最新的脱钩迹象。堪萨斯州关注国家撤资法案于7月生效，要求该州基金撤出在中国、古巴、伊朗、朝鲜、俄罗斯和委内瑞拉等国的任何投资。关注国家由美国国务院确定，但并非所有国家都被单独列为撤资对象。堪萨斯州公共雇员退休系统首席投资官布鲁斯·芬克表示，Capers 出售了10家中国和香港控股公司的12只证券，价值2.94亿美元，占该基金总投资的1%。他说，一项待定的俄罗斯撤资无法出售，因为乌克兰战争爆发后实施的制裁，导致该证券无法交易。芬克没有透露该基金从哪些公司撤资，但他表示，清算这些投资使得该州损失63.5万美元。我们加强了对新投资和未来投资的尽职调查，以确保未来管理者的潜在投资国家不会包括令人担忧的国家，芬克说。上周三 ，Capers 执行董事艾伦·康罗伊在堪萨斯州立法机构的养老金、投资和福利联合委员会上表示，该基金现在完全符合法律规定。今年3月，堪萨斯州众议院养老金、银行和国家投资委员会主席、代表维奇托的共和党州众议员尼克·霍海塞尔表示，我们州向那些对人权、国际稳定和我们国家安全构成重大障碍的国家分配资源是不合适的。堪萨斯州之前就开始退出中国市场。2023年11月 ，Capers 改变了国际投资组合基准，以阻止管理者在中国投资。这些年来，美中关系持续恶化，越来越多的州，包括佛罗里达州、密苏里州和印第安纳州，通过立法从中国撤资。上周，德州州长下令州政府机构停止在中国投资，促进快出售此类资产。受影响的机构包括德州教师退休系统。美国联邦政府的储蓄计划养老基金于2023年11月开始将中国和香港上市股票排除在其基准指数之外，理由是中美之间紧张局势加剧。拜登政府今年10月发布规则，限制对中共高科技领域的投资，包括量子计算、人工智能和半导体芯片等。感恩节在即，美国部分地区将迎来风暴和寒流，是否会影响到您？来看报道。感恩节前夕，一场风暴和初冬的寒流将袭击美国部分地区。糟糕的天气将给感恩节外出购物、探亲的人们带来困难。周三晚上，一场风暴将席卷美国中西部和南部部分地区，并在感恩节当天蔓延至东部地区，将黑色星期五笼罩在冷空气中。目前尚不清楚这场风暴的具体路径，不清楚哪些地区会迎来节日降雪，哪些地区会迎来潮湿阴冷的天气。第一种可能是暴风雪将于周三在平原地区形成，然后向东移动并增强，晚上变得非常强大，将降雨从中西部扩散到南部。风雪到达阿巴拉契亚山脉后，将转向东北方向，并于周四沿着山脉移动，吸收一些寒冷的加拿大空气，然后连夜直奔新英格兰海岸。周四，东北部内陆的高海拔地区将迎来一轮大雪，而低海拔地区则将普降大雨。
同日，美国东部的风速将加快，阵风可能达到每小时30英里。靠近海岸的地区，特别是从南北卡罗来纳州到新英格兰南部，阵风可能会更大，从而影响感恩节当天旅客乘飞机及驾车出行。俄乌战争局势正在升级，俄指控乌克兰又发射美国远程导弹，而俄军发射了创纪录的无人机进行报复。战争的最新局势如何呢？俄罗斯军方周二表示，乌克兰近几天又使用美国提供的陆军战术导弹系统，对俄国领土发动2场攻击。法新社报道，俄国国防部在电报平台上发布声明说，这2场空袭分别发生在23号及25号，锁定俄国西部库尔斯克州的军事设施及一座机场，摧毁了部分基础设施。俄国国防部在贴文中说，正在准备报复行动。另一方面，由俄国扶持的官员表示，乌克兰当天也使用迫击炮攻击被俄国占领的赫尔松州的新卡霍夫卡，击中一辆巴士，造成4人死亡及至少7人受伤。乌克兰官员周二也表示，俄罗斯军队在周一夜间对乌克兰发射了创纪录的188架无人机，导致乌国西部的一座大城市大面积停电，同时也损坏了基辅地区的民宅。乌克兰表示，俄军发射了4枚伊斯坎德尔杠 M 弹道导弹，又发射了188架无人机，创下单次无人机最高纪录。乌克兰击落了其中的76架。俄罗斯使用廉价的自杀无人机和低成本的诱饵无人机，也同时干扰了乌克兰的空中防御。乌克兰空军的声明说，遗憾的是，由于这次大规模无人机攻击，关键基础设施遭到袭击，多个地区的私人和公寓建筑受损，但是没有接到有人伤亡的报告。俄罗斯无人机还对首都基辅进行袭击。基辅的军事管理部门表示，空中防御部队摧毁了超过10架无人机。落下的无人机残骸损坏了4处民宅、2栋高层公寓建筑、2个车库和1辆汽车。基辅地区的空袭警报在夜间持续了7个多小时。这次无人机的攻击正值俄罗斯在乌东前线进行重大攻势，并取得了一些最大的进攻进度。西方军事分析人士认为，过去1年，俄军基本上保持战场的主动权，并在东部的顿涅茨克地区大力推进，而乌克兰在前线面临严重的人力不足。华盛顿的战争研究所周一晚表示，俄罗斯的推进威胁到顿涅茨克的重要补给路线，但乌克兰在顿涅茨克的防御并没有面临被攻陷的危险。目前，乌克兰进入艰难的冬季，一方面担忧在俄罗斯攻击下可能断电，另一方面担忧美国当选总统川普在明年1月上任后，乌克兰能获得多少美国的支持。川普宣布上任当天就对加拿大和墨西哥追加关税，加墨两国也立即做出回应。来看报道，周一，美国当选总统川普表示，上任后首日会对美国在北美的2个盟友加征关税，加拿大和墨西哥政府立即对此做出回应。川普在媒体平台真相社交发帖说，上任第1天，他就将对所有从墨西哥和加拿大进入美国的产品征收25%的关税。他写道，在毒品，特别是芬太尼以及所有非法移民停止入侵美国之前，这项关税将一直有效。统计数据显示，墨西哥、中国和加拿大是美国前3大进口商品来源国。截至9月，这3国占美国进口总额的42%，加拿大和墨西哥约80%的出口产品销往美国。全面加征关税将冲击到这2个国家的经济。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周二告诉媒体，在川普宣布将加征关税后，他已与川普进行了交谈。特鲁多说，这是我们可以做的事，摆出事实，建设性的向前迈进。我们知道这种关系需要一定的努力，这就是我们会做的。加拿大商会首席经济学家史蒂芬·塔普表示，川普第1次入主白宫期间，种种迹象确实表明加拿大企业具有韧性。上周，一支约有1600名移民组成的大篷车队伍离开了塔帕丘拉，这是墨西哥南部的边境城市。来自委内瑞拉和中美洲的移民准备由此穿越墨西哥前往美国。在川普发出关税威胁之际，该地区的蛇头在社交媒体上敦促移民在川普明年的就职典礼前赶到边境。
自墨西哥新总统克劳迪亚·辛鲍姆10月就任以来，迄今已有6辆载有数千名移民的大篷车从墨西哥南部出发。辛鲍姆表示，他的政府愿意帮助美国抗击芬太尼泛滥，也会阻止移民大篷车穿过墨西哥。移民大篷车再也无法抵达美墨边境。他说，这是在川普发出关税威胁12小时后，墨西哥总统做出的决定。川普在第一任期的2019年也曾发出类似的威胁，当时墨西哥政府出动了数千名国民警卫队来遏制大篷车移民潮，随后川普取消了相关的关税威胁。辛鲍姆还表示，可能采取征关税的方式反制。他也反击说，墨西哥的犯罪集团是从美国获得的枪支。以色列宣布与黎巴嫩真主党达成停火协议，一起来了解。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周二宣布，他已同意与黎巴嫩的激进组织真主党达成停火协议，这是避免中东局势恶化的一大突破。内塔尼亚胡演讲中表示，今晚我将向内阁提交一份黎巴嫩停火协议，虽然以色列内阁可投票否决该协议，但一般预期内阁会批准。内塔尼亚胡说，停火协议有助于将注意力集中过来，专注在巴勒斯坦激进组织哈马斯和伊朗的威胁上。该项获得美国支持的停火协议包括60天内真主党撤到利塔尼河以北，以军撤出离南部，在离南部部署离政府军等。另外，设立包括美法在内的5国委员会，由美国担任主席，共同监督停火。好的，锁定最新要闻，请订阅新唐快报，别忘留言和点赞，我们一起传播真相。感谢您的收看，再会。